真的？对，这是我的睡衣，我现在无法离开这个房子20天。还好我很喜欢这个房子。我被隔离了，真的。这是我的水。他又来了。上个星期上海确诊了3个病例，其中有一个住在我的小区。上海人口2500万，这怎么会在我这边呢？所以我和我家人21天不能离开，儿子也没有办法去学校。儿子，你后面的21天都不能上课。我们前面2天都做了2次核酸检测，跟医院那边的检测完全不一样。痛的嘞！医院那边还是挺舒服，但是在这边感觉都是最 strong 的医生。我准备好了，而且每次晚上检查效果的时候，我都会非常紧张，就像在检查高考的结果。老婆，这个字是阴还是阳？我看月亮和太阳，我当然以为太阳是最好的。哎呦，又是月亮啊。这21天我的丈母娘也在家里，她是最害怕病毒的。虽然我们都不出门，她一直在消毒。那买菜怎么办？还可以叫外卖，但是不可以自己去拿，都是大白帮我们送过来。中国管理疫情这个问题，我一直很佩服。我最佩服就是大白，大白就是穿白色衣服来帮忙的那些人。我吗？有的是我们校区的物业，但是一大部分是上海市的志愿者，非常认真，非常能吃苦的人。大白，谢谢。我终于明白中国怎么会处理疫情的这么好。我感觉在国外疫情这么严重，就是因为没有大白。好了，今天就差不多了，还有19天我就会出来，别忘记点个赞和关注哦。